你好，欢迎回到深入历史。在评论区留下一句专属于今晚的晚安吧，让我知道你来过。现在可以放慢呼吸。今晚我们来聊聊汉朝的窦太后。提起这位历经文景之治、盲眼干政的大汉太后，你的脑海中或许会浮现出许多极具压迫感的标签。她是执掌帝国半个世纪的铁腕祖母，是凭借一己之力强行推行黄老之术的思想独裁者，也是那个疼爱小儿子的偏心母亲。在2000多年的史书书写中，她被塑造成了一个被权力异化的符号，一座不可逾越的宫廷丰碑。但今晚我们要拨开未央宫缭绕的沉香，剥去那层厚重的金线礼服，我们去注视的不是神坛上的太后，而是一个在长风冷雨中瑟瑟发抖的底层农女。因为所有对权势的病态渴望，所有冰冷决绝的政治手腕，其最初的种子都埋葬在一个叫做关津的贫苦村落里，埋葬在他那如浮萍般碎裂的早年时光中。公元前2世纪初的赵国清河郡，那时的汉帝国刚刚建立不久，连年的楚汉战火刚刚熄灭，大地满目疮痍。在关津这个地方，一个名叫窦漪房的女孩出生了。史书没有留下她童年快乐的只言片语，留下的只有刺骨的贫穷与生离死别。她的父亲为了逃避秦末汉初的战乱，曾隐居深山，最终在垂钓时坠渊而亡。此时的她是一个穿着粗糙麻衣，手指因为常年劳作而生满冻疮的少女。在她的世界里，没有琴棋书画，只有一件事：怎样才能不饿肚子？更残忍的是，贫穷往往伴随着骨肉分离。他的哥哥窦长君、弟弟窦广国都在这种朝不保夕的日子里与他失散。弟弟甚至因为家里实在揭不开锅，被人贩子拐走，卖作奴隶，辗转于深山炭窑之中。这种随时会被剥夺一切的匮乏感，深深地烙印在了他的骨血里。后来的岁月里，无论他品尝过多少山珍海味，睡过多少柔软的锦榻，他内心的那个角落始终是饥饿的、寒冷的。那是一种灵魂深处的冻伤。这种冻伤让他在日后面对任何可能失去的风险时，都会爆发出近乎野兽般的防御本能。带着这种破碎感，10几岁的窦漪房被作为良家子强制征召入宫。命运的巨手将他从荒凉的关津一把拽进了当时天下最华丽也最血腥的斗兽场长安未央宫。公元前190年左右的未央宫，空气中弥漫着令人窒息的政治气压。这座宏伟建筑的主人是刚刚将戚夫人做成人质，毒杀赵王刘如意的高祖遗孀吕雉。在吕后的绝对统治下，皇权展现出了他最阴森、最冷酷的一面。宫廷里的规矩如刀锋般锐利，阶级鸿沟犹如天堑。一个刚入宫的底层宫女命如草芥。在这里，多说一句话可能会死，眼神游移可能会死，甚至连呼吸的节奏不对都可能引来杀身之祸。窦漪房很快学会了生存的第一法则：隐形。在那片钟磬齐鸣、衣香鬓影的喧嚣中，你几乎找不到他的存在。他总是低着头，把自己缩在最不起眼的角落里。他学会了吞咽所有的情绪，将自己的个人意志碾碎成粉末，逢迎着长侍宦官的脸色，小心翼翼地伺候着那位喜怒无常的太后。在吕后那双鹰隼般的目光注视下，他把自己活成了一个没有声音的幽灵，一个绝对顺从的物件。那是他性格成型最关键的几年。他亲眼目睹了太多昨日还高高在上的贵人，今日便身首异处。他明白了权力的本质，权力就是掌控别人生死，而没有权力就只能像砧板上的肉，任人宰割。这套冰冷的丛林法则成为了他此生唯一信奉的真理。可是哪怕他已经如此卑微，如此努力地想要在这片夹缝中求生，命运依然不打算放过他，甚至还跟他开了一个极为荒诞的玩笑。那是汉初政治棋局中一次微小的调度。
为了监视和笼络各地同姓诸侯王，吕后决定从宫中挑选出一批宫女，赐给各个诸侯王。窦漪房就在这份遣送的名单里。当得知自己即将离开那座压抑的皇宫时，这个一向沉默的女孩内心深处燃起了一丝微弱的希望。天下诸侯国那么多，她只想去赵国，因为赵国距离她的家乡清河郡最近。或许到了那里，她还能托人打听哥哥和弟弟的下落。或许她这辈子还能有机会再闻一闻故乡初春的泥土气息。对于一个失去一切的孤女来说，靠近家乡是她在这茫茫世间唯一的心理慰藉。为了这个卑微的愿望，她拿出了自己入宫以来积攒下的所有财物，甚至可能放下了所有的尊严，去哀求负责拟定名单的宦官，请一定要把我的名字写在去赵国的简牍上。他反复叮嘱，宦官收了好处，漫不经心地答应了。那几天，他或许在深夜的通铺上辗转反侧，脑海中一遍遍描摹着故乡的轮廓，那是他生命中少有的对未来充满温情期盼的时刻，直到出发的那一天。宦官在暗读劳形中，或者仅仅是因为一时的粗心，在挥毫落笔的瞬间忘记了那个宫女的嘱托。他在窦漪房的名字后面写下了另一个国名代国。代国位于帝国的最北端，紧邻着凶悍的匈奴，那里寒冷荒凉，一年中有大半的时间被冰雪覆盖。那里是帝国防御游牧民族的血肉长城，也是所有王室宗亲避之不及的苦寒之地。当宦官当众宣读诏书，念出代国2个字时，时间在窦漪房的世界里仿佛停滞了。那是一种比死亡还要令人绝望的下坠感。他辛辛苦苦积攒的财物，他低声下气的哀求，他对亲人重逢的最后一丝幻想，都在那个宦官轻飘飘的笔锋下灰飞烟灭。他崩溃了。那个在吕后面前连大气都不敢喘的隐形人，那个早已习惯了逆来顺受的宫女，生平第一次爆发出了剧烈的反抗。他哭泣，他挣扎，他死活不肯登上前往代国的马车。他怨恨那个收钱不办事的宦官，但他更怨恨的是这个荒谬的世道。那是他人生中第一次深刻地体会到，命运原来是如此的不可控，又是如此的随便。你的生死，你的悲欢，你全部的人生轨迹，在那些握有权力的人眼里，甚至不值一次认真的落笔。你以为你已经足够谨慎，可是只要一阵无名风起，就能将你连根拔起，吹向未知的深渊。但眼泪改变不了诏书，反抗更敌不过森严的假释。最终，他还是被强行塞进了马车，车轮滚滚向前，碾过长安城外坚硬的黄土。深秋的寒风透过车帘的缝隙吹进来，像刀子一样割在他的脸上。他回望那座渐渐远去的未央宫，又看向前方连绵不绝通往北地大雪的太行山脉。在那一路颠簸的车厢里，那个满怀着回乡之梦的清河少女一点点死去了，取而代之的是一个将情感彻底冰封，准备在更残酷的寒冬里不择手段活下去的女人。她闭上眼睛，听着马鞭在风中炸响。她不知道代国等待她的是什么，但她已经明白，在这个世界上，眼泪是最无用的东西。既然命运把它当成一枚错掷的棋子，随意丢弃在北方的风雪中，那么他就必须在这片冰天雪地里生生为主宰自己生死的执旗人。马车越走越远，北方的天空压得很低，一场漫长而凛冽的暴雪正在代国的上空酝酿。当马车终于停下，凛冽的北风裹挟着冰碴子砸在车厢上，发出令人心悸的闷响。窦漪房掀开厚重的羊皮门帘，映入眼帘的是一座与长安未央宫的繁华天差地别的城池。这里的砖石透着粗粝的灰白，空气里闻不到沉香的氤氲，只有战马的腥膻与边塞特有的苦寒。这便是代国都城晋阳。在这里，他见到了这座边塞堡垒的主人
代王刘恒。后世的史书在提及这段相遇时，总喜欢用一见倾心或天赐良缘来粉饰，但在那个冷酷的时代底色下，两个在权力边缘挣扎求生的人，初见时绝没有风花雪月。刘恒，这位高祖刘邦与薄姬生下的皇子，因为母亲不受宠，早早被发配到这抵御匈奴的最前线。在长安那个权力中枢的眼里，他不过是一个用来缓冲边地战火的消耗品。为了在吕后的高压监视下活命，刘恒常年将自己伪装成一个毫无野心、沉迷声色的平庸王爷。当窦漪房以次女的身份跪伏在刘恒面前时，两个习惯了隐形的人在彼此的身上闻到了同类的气息。刘恒审视着眼前这个不施粉黛、眼神平静如深潭的女子，她没有其他宫女初来乍到时的惊恐，也没有刻意逢迎的谄媚。在长安，那个绞肉机里淬炼出的求生本能，让他懂得在上位者面前最好的姿态就是收敛锋芒，如同一抹若有若无的影子。这种绝对的安全感与分寸感，精准地击中了刘恒那颗终日如履薄冰的心。他顺理成章地得到了代王的宠爱，不仅因为他年轻聪慧，更因为他懂他。在那些北风呼啸的寒夜里，他不会像别的妃嫔那样缠着他讨要珠玉封赏，他只是安静地为他添上一盆寿金炭。在他因为长安传来的消息而整夜失眠时，递上一盏温热的汤药，他用一种近乎本能的隐忍，为这位惊弓之鸟般的代王提供了一个可以暂时卸下防备的避风港。不久，他先后生下了一个女儿刘嫖，以及2个儿子刘启与刘武。母凭子贵，他在这片冰天雪地里奇迹般地扎下了根。但权力的游戏从来不会因为温情而停止转动。此时，代国王宫的深处正在上演一场惨剧。刘恒原本有一位代王后，史料对他的身世讳莫如深，但从汉初的政治联姻惯例来看，他极有可能与长安的吕氏外戚有着千丝万缕的联系。在一个风雪交加的冬日，这位正牌王后悄无声息地病逝了。紧接着，一种诡异的死亡阴影笼罩了王后的寝宫。她留下的4个嫡子，那些原本拥有第1顺位继承权的男孩们，竟像中了某种恶毒的诅咒一般，在短短的时间内相继病死。偌大的宫廷接连抬出白色的棺木，那些送葬的哀乐在这座边塞孤城里回荡，凄厉的刺耳。在这场不见血的清洗中，窦漪房是个旁观者，他抱着自己年幼的儿子，躲在厚重的帷幔之后，看着那4个曾经鲜活的生命化为一抔黄土。他没有留下任何关于悲悯或恐惧的言辞，但作为一个曾在生死线上挣扎过的女人，她怎会看不透这背后的政治逻辑？当长安的吕后势力是危代王，需要斩断一切可能被政敌攻其的把柄，那些流淌着危险血液的孩子便注定要成为权力祭坛上的牺牲品。这不仅仅是王室的残酷，这是他生命中经历的第2次震荡。第1次是宦官的错笔让他跌入谷底，这一次是鲜血铺就的台阶将他推向了顶峰。嫡子尽丧，他的儿子刘启顺理成章地成为了代国最年长也最合法的继承人。命运的轮盘开始疯狂转动。这种荒诞的幸存者偏差让窦漪房对上天产生了一种复杂的敬畏。他意识到，在这个世界上，人的算计固然重要，但那种无形中掌控生杀予夺的巨大力量才是最令人战栗的。他被这种力量选中，毫发无损地跨过了死神的镰刀。公元前180年，长安城传来了惊天巨变，执掌帝国数十年的吕后病逝，周勃、陈平等开国功臣发动政变，诛杀吕氏一族。为了防止再次出现外戚专权，满朝文武权衡利弊，选中了远在边地、母族势力单薄的代王刘恒，迎立他为大汉的新天子。诏书传到晋阳的那一天，代国王宫没有欢呼，只有漫天的寂静。
去长安是登基为帝，还是重蹈齐王、赵王被毒杀的覆辙？刘恒彻夜未眠，占卜、问卦，甚至派人先去长安探路，把生平的谨慎发挥到了极致。在这个命运的关口，窦漪房紧紧牵着2个儿子的手，跟在丈夫身后，踏上了重返长安的马车。多年前，她是在绝望的哭泣中离开那座城池的。如今，她以帝王家眷的身份回归，渭水桥畔，百官迎候。当刘恒正式踏入未央宫，接受群臣朝拜时，窦漪房并没有立刻成为这座宫殿的女主人。在长达数月的时间里，她依然只是一个没有正式名分的代国旧妃。长安的空气里似乎还残留着吕氏一族被屠戮的血腥气。新帝登基，各方势力都在暗中博弈，后宫的最高位置绝不是仅凭几分早年的宠爱就能轻易触碰的。此时的大汉后宫，真正的掌权者是刘恒的母亲，刚刚从代国太后晋升为大汉太后的博氏。博太后是一个曾在高祖刘邦后宫中备受冷落，凭借过人的隐忍与运气才活到今天的女人。她深知外戚干政的巨大破坏力，吕后的前车之鉴就明晃晃地悬在所有人的头顶。因此，在挑选大汉新一任皇后的问题上，不论是博太后还是那些手握重兵的开国功臣们，都表现出了异乎寻常的警惕。而此时的窦漪房正在施展自己生平最擅长的生存技能——隐形与沉默。他没有去前朝走动打点，没有去皇帝面前哭诉当年的情分，更没有去薄太后那里刻意邀宠。他只是安静地守在自己的偏殿里，不动声色地照顾着年幼的儿子。他太清楚了，在长安这台精密的政治机器面前，任何主观的钻营都可能招致杀身之祸。他能做的只有等那个冥冥之中的规则来宣判他的命运。这个规则叫做宗法。公元前179年的春天，朝廷上发生了一场看似波澜不惊，实则暗流涌动的廷议。有司大臣们集体上书汉文帝，请求早日确立帝国的继承人。汉文帝依照惯例推辞了一番，最终群臣将目光锁定在了刘启的身上，理由非常冰冷且无可挑剔。在代国漫天的风雪中，原配王后留下的4个嫡子已经全部诡异病亡。在剩下的皇子中，刘启年纪最长。依据立长不立幼的宗族铁律，刘启成为了当之无愧的皇太子。当册立太子的诏书下达时，窦漪房依然保持着那份克制的平静，但命运终于在这一刻向他露出了最慷慨的微笑。太子的名分一旦敲定，皇后的悬念便迎刃而解。不久之后，薄太后向朝廷传达了一道不容置疑的懿旨，只有简短的一句话：诸侯皆同姓，立太子母为皇后。天下刘姓诸侯那么多，凭什么定你这一支为正统？就凭你是太子的生母。这便是古代宗法制中最核心的冷酷逻辑。母以子贵。窦漪房能够成为大汉帝国名正言顺的皇后，不是因为汉文帝对她情有独钟，也不是因为她拥有惊世骇俗的政治手腕，而是因为她生下了一个年纪最大的好儿子。那个在代国苦寒之地发生的连环丧子悲剧，那些在白帆下哭泣的无辜幼童，在客观上为他清理出了一条没有任何障碍的通天大道。当沉甸甸的皇后印绶被捧到他面前，当那顶镶嵌着金饰与珍珠的凤冠戴在他的头上时，他体会到的绝不仅仅是跨越阶级的狂喜。厚重的冕服压在他的双肩上，他望着未央宫外跪服如蚁的群臣，内心深处一定生出了一种冷入骨髓的清醒。他终于明白，在这个皇权至上的世界里，女人的尊严、地位甚至生命都不是靠男人的怜爱来维系的。自己唯一的筹码只有血缘，只有儿子。是儿子把她推上了天下女子的最高宝座，也是儿子让她在这座随时会吃人的皇宫里拥有了绝对的安全感。这种认知如同烙铁一般刻在了她的灵魂深处，
化作了他生命中最坚硬的铠甲。这也为他日后在遭遇失明打击时，近乎病态地将所有的安全感都寄托在儿子身上，埋下了最致命的伏笔。当册封大典的钟声在长安城上空回荡，一个属于窦皇后的时代悄然开启。但就在他以为自己终于可以握紧命运缰绳的时候，那一抹即将剥夺他视力的阴影已经悄悄爬上了他的眼角。起初只是一阵难以察觉的昏花，他以为是熬夜审阅后宫账册伤了神，或者是交房殿里的烛火添得不够。但很快，铜镜里那张原本端庄的面容开始生出诡异的重影。行走在光可见人的漆木地板上，他常常会因为无法判断台阶的高低而微微一个踉跄。为了不让身边的宫女察觉，他开始减少走动，总是端坐在榻上，用一种冷峻的威严来掩饰内心的慌乱。但在那个医疗手段匮乏的年代，衰退的视力就像指尖流沙，你越是想用力攥紧，它流失得越快。直到公元前170年左右的一个清晨，当他再次睁开双眼时，未央宫那金碧辉煌的穹顶消失了，取而代之的是一片浑浊的灰蒙蒙的雾霭。他失明了。在民间，一个瞎眼的农妇顶多被视为家庭的拖累，但在未央宫，一个双目失明的皇后就等于一头在丛林中暴露出致命伤口的猎物。失去视力意味着他被强行剥夺了对这座宫廷最基础的物理掌控权。他看不见请安妃嫔们交汇的眼神，看不见宦官端上来的汤药颜色，更看不透那个同床共枕的皇帝眼中是否还残存着代国时期的温情。恐惧像深秋的枯藤一样死死缠住了他。这种无力感远比当年被宦官写错诏书发配代国时还要令人窒息。那时的他还能用眼睛去寻找生机，而现在他被牢牢锁死在了一具黑暗的皮囊里。随之而来的是恩宠的不可挽回的流逝。汉文帝是一个克制且务实的君王，但他依然是一个需要情绪价值的男人。一个双目无神，终日只能在黑暗中摸索的妻子，很快就让这位正值壮年的帝王失去了耐心。不久，未央宫里响起了另一种娇俏的笑声，那是来自邯郸的新宠慎夫人。如果你此刻站在失明的窦皇后身边，闭上眼睛，去倾听那些残忍的声音细节，远处复道上，文帝与慎夫人同乘辇车的车轮滚动声，丝竹管弦中新宠妃轻抚广袖的衣料摩擦声，以及身边宫人们虽然压低了嗓音，却依然能透出怜悯与逢迎的窃窃私语。这些声音交织成一张密不透风的网，将这个瞎眼的女人困在中央。最刺痛她自尊的是上林苑里的那场酒宴，那是汉初宫廷里一次寻常的游猎宴饮。按照大汉的宗法礼制，皇后的坐席必须高高在上，独尊于众妃之上。但在那一天，正值盛宠的慎夫人在入席时，竟然径直走向了与窦皇后平齐的座位。文帝默许了这种僭越。窦漪房看不见慎夫人的嚣张气焰，但他能精准地捕捉到空气中那种突然凝固的尴尬，能听到周遭瞬间屏住的呼吸声。那一刻，他的指甲深深抠进了掌心，他不需要眼睛也能明白自己正在遭受怎样的践踏。就在这时，直言敢谏的大臣袁盎站了出来，他强行命人将慎夫人的座位向后挪退，甚至不惜触怒文帝，当众引经据典，痛陈尊卑有序的祖宗家法，硬生生逼得文帝和慎夫人拂袖而去。表面上看，大臣维护了皇后的尊严，但深夜回到交房殿，窦漪房独自坐在黑暗中，内心涌起的却不是感激，而是一阵冰冷的悲凉。他悲哀地意识到，自己作为大汉帝国的皇后，竟然沦落到要靠前朝臣子的据理力争才能保住一张坐席。这不仅不是胜利，这是一次屈辱的施舍。他扒光了他所有的伪装，向天下人宣告，大汉的皇后已经是一个连自己都保护不了的弱者。
退缩就是等死，哭泣只会招来虎狼。在经历了这连番的试探与羞辱后，这个从贫民窟里爬出来的女人展现出了生存韧性。既然肉眼已经坏死，她就必须生生撕开自己的心眼；既然无法主动出击，她就必须找到一种足以抗衡整个宫廷的防御武器。她找到了，那便是当时盛行的黄老之术。后世的许多文人总是把窦皇后推崇黄老看作是某种高尚的哲学信仰，但回到那个波谲云诡的未央宫，对于一个盲眼女人来说，黄老之学根本不是用来轻谈的学问，而是一套完美契合她身体缺陷的生存战术。老子说，大音希声，大象无形，将欲弱之，必固强之。既然看不见敌人在哪里，那就不去寻找；既然摸不清皇帝的心思，那就不发一言。他开始将无为发挥到了极致，他不再过问后宫的任何开销账目，不再对文帝宠幸谁表露出一丝一毫的情绪波动。每天他就像一尊冰冷的泥塑，安静地端坐在殿内，听凭时光流转。这种极致的安静反而产生了一种巨大的威慑力。那些原本想要欺辱他眼盲的妃嫔和宦官，面对这样一个永远没有表情、从不犯错的女人，心里渐渐升起了未知的恐惧。你永远猜不透她在想什么，也抓不到她任何越界的把柄。她用沉默在自己周围砌起了一道密不透风的铁壁，而在这种表面的无为之下，她把所有的精力都集中在唯一能保命的筹码上。她的3个骨肉，长女刘嫖、太子刘启以及梁王刘武，他用一种盲人特有的敏锐去感知孩子们的脾性，用权谋和亲情将他们牢牢绑定在自己的阵营里。他心知肚明，只要太子还是他的亲生儿子，只要孩子们不犯错，那个坐在龙椅上的文帝就找不到任何正当理由来废黜他这个安静的国母。岁月在黑暗中无声地流淌，文帝的身体在常年的劳神中开始逐渐衰败，而那个在交房殿里枯坐了10余年的盲眼皇后，就像一只耐心等待风暴过去的福寿，在黑暗中一点点编织加固着自己的权力巨网。直到公元前157年的那个夏天，未央宫沉闷的丧钟敲破了长久以来的寂静。汉文帝刘恒咽下了最后一口气，整个大汉帝国迎来了一次巨大的权力交接。随着太子刘启换上玄色冕服，登基为汉景帝，那个曾经连看清别人脸色都做不到的盲眼女人，终于熬过了漫长的寒冬。她听着百官山呼海啸般的朝拜声，在宦官的搀扶下，一步一步跨进了象征最高权力的长乐宫。她从隐忍的皇后变成了威慑天下的大汉太后。多年的压抑与恐惧，在登顶的这一刻，不仅没有得到释放，反而因为权力的膨胀，扭曲成了一种病态的控制欲。一场将要撕裂她亲生骨肉、动摇帝国根基的风暴，正在这位盲眼太后的偏爱中悄然集结。汉初的未央宫与长乐宫一东一西，隔着宽阔的复道遥遥相望。未央宫是皇帝听政之所，而长乐宫自吕后起便是太后的权力堡垒。如果你此刻站在这座空旷幽深的宫殿中央，你能听见什么？是工人走在紫透木地板上轻得不能再轻的脚步声，是角落里错金薄衫炉中名贵沉香燃烧时发出的微弱碧波声，还是案几上那方代表着天下之母权柄的玉玺传来的冷硬触感？按理说，走到这一步，他应当感到心安。汉文帝留给他的是一个休养生息60载、仓廪充实的太平盛世。他的大儿子刘启坐在皇位上，没有强势的外戚来争权夺势，一切看起来都那么安稳。但是那具包裹在繁复太后礼服下的灵魂，依旧是一个在清河郡寒风中瑟瑟发抖的农家孤女。童年时期那种随时会被剥夺一切的匮乏感，并没有随着地位的升迁而消散，反而在巨大的权力滋养下，变异成了一种病态的，甚至有些扭曲的母性自恋。
在皇家，亲情从来不是温情的避风港，而是包裹着淬毒利刃的丝绸。刘启登基后，他便不再仅仅是他的儿子，他是天子，是这台名为大汉的庞大国家机器的唯一核心。皇帝必须摒弃凡人的情感，必须冷酷地权衡利弊，防备任何人，包括生养自己的母亲。窦漪房虽然双目失明，但他那异乎寻常的敏锐直觉，能清晰地嗅到大儿子身上日益浓重的帝王威压。每次刘启来长乐宫请安，那种客套的寒暄、礼节性的问候背后，透着一层坚不可摧的疏离，这让他感到陌生，更让他感到本能的恐惧。于是他将毕生积攒的所有狂热、控制欲与残存的柔软全部倾注在了小儿子身上。梁王刘武在汉初的诸侯国中，梁国疆域最广，具有天下高虞之地，富甲一方。每次刘武从封地睢阳来到长安朝见，整个长乐宫仿佛才活了过来。这位小儿子深谙母亲的软肋，他会毫不在意规矩，像个寻常百姓家的稚童一样趴在盲眼母亲的膝头，用欢快跳跃的语调绘声绘色地描述梁国的新奇见闻。他会亲自端过滚烫的汤药，吹凉后喂给母亲。在刘武的身上，窦漪房仿佛看到了当年那个因为家里揭不开锅，被卖进深山探窑，永远无法相见的弟弟。他在用大汉帝国的滔天权势去拼命填补自己童年时那段血肉模糊的缺口。他试图用一种近乎蛮横的溺爱把这个小儿子死死护在羽翼之下，仿佛只要这样做，就能在冰冷的皇权顶点强行搭建起一个温暖的普通家庭。可是他忘记了这是长安，权力的排他性注定了这种温情只是一场一厢情愿的幻梦。时间定格在公元前154年前后的一次宫廷家宴，那是汉景帝初登大宝不久的一个冬日。殿内生着旺盛的寿金炭，暖意融融。乐师们在角落里奏着舒缓的楚地音律，案几上摆满了醇厚的御酒。汉景帝刘启似乎多贪了几杯，面色微驼。他看着身旁谈笑风生、对自己毕恭毕敬的弟弟刘武，又转头看了看端坐在主位，脸上难得浮现出慈祥笑容的盲眼母亲。借着酒意，景帝轻飘飘地吐出了一句话：千秋万岁后传于王，等我100年之后，这大汉的江山就传给你。这句话一出，丝竹声仿佛被瞬间掐断，喧闹的大殿陷入了一片死寂。只有窦太后那双灰白的盲眼中猛地迸射出灼人的亮光，她那张总是如同古井无波的脸罕见地涨得通红。她几乎是双手颤抖着举起酒樽，迫不及待地想要将这句看似玩笑的醉话砸成铁板钉钉的国家大典胸中地级。在她的思维逻辑里，这是多么完美的政治蓝图。刘启和刘武都是他肚子里掉出来的肉，皇位在他的2个儿子之间传递，这天下的最高权力就永远被锁死在他的血脉闭环里，再也不用担心孙辈的那些陌生外戚来瓜分他的安全感。就在这令人屏息的几秒钟里，一个生硬的声音如同利刃般划破了长乐宫的虚假温情。窦太后的亲侄子，当时的朝廷重臣窦婴猛地跨步上前，端起一杯酒递给景帝，冷冷地抛掷出冰冷的宗法铁律：汉天下乃高祖之天下，传国之法乃父子相继。酒杯重重磕在案几上，发出刺耳的顿响。窦太后脸上的狂喜瞬间冻结，随即转为暴怒的铁青。她看不见景帝酒醒后眼底闪过的一丝阴郁，也看不见梁王低垂的眼睑下猛然收缩的野心。他只知道窦婴当众斩断了他编织的那个最完美的家庭美梦。那场家宴不欢而散，景帝的醉话究竟是酒后吐真言，还是一场冷酷的政治试探，史料没有给出定论。但这颗有毒的种子已经深深埋进了这对亲兄弟的骨血里，也埋进了大汉帝国的裂痕中。巨大的风暴就在这道裂痕中轰然引爆。
文帝时期遗留下来的同姓诸侯王伟大不调之患，到了景帝朝已如烈火烹油。为了维护中央集权，景帝任用御史大夫晁错强行削藩。公元前154年，吴王刘局联合楚、赵等7个诸侯国，打着请诛晁错以清君侧的旗号，悍然起兵造反，史称七国之乱。几十万叛军如同黑色的海啸，席卷中原，直扑长安。而挡在叛军与关中平原之间的最后一道坚固屏障，正是梁国。在这场关乎帝国生死存亡的血肉磨盘中，皇权的冷酷展现得淋漓尽致。汉景帝派太尉周勃的儿子周亚夫率领中央军平叛。出发前，景帝给周亚夫下达了最高密令：不要与叛军正面死战，放任他们猛攻梁国，用梁国的城池和将士去消耗叛军的锐气，中央兵马伺机切断叛军粮道，一击毙命。这意味着景帝要用亲生弟弟刘武的命去给自己的江山做肉盾，急爆雪片般飞入长安，送进长乐宫。窦太后五内俱焚，她像一头被困在笼子里的盲眼老兽，日夜不安地在殿内摸索踱步。太监们念诵的前线军报字字泣血，睢阳城被叛军围得水泄不通，城墙摇摇欲坠，死尸堆积如山。梁王的求援信写满绝望，他一遍遍地传召景帝，逼迫大儿子立刻下旨让周亚夫发兵救援。偏偏景帝总是用各种冠冕堂皇的理由闪烁其词，而前线的周亚夫更是以将在外，君命有所不受为由，坚守壁垒，按兵不动。在那几个月度日如年的煎熬中，这位盲眼太后终于被迫直面了权力的狰狞面目。她惊恐地发现，自己虽然贵为天下之母，握有玉玺，却根本无法在国家机器的高速运转下护住自己最疼爱的幼子。她那套关于母慈子孝的家庭幻想，在冰冷的战略博弈前碎了一地。大儿子正在用二儿子的血肉去铸就更稳固的王座，这种残酷的认知像毒蛇一样疯狂撕咬着他的心脏，让他痛不欲生。最终，梁国凭借惨烈的死战，硬生生拖垮了吴楚联军的进攻节奏。七国之乱得以平定，梁王刘武活了下来，且立下了平叛的头等大功。战火熄灭，废墟上的硝烟散去，兄弟间残存的情分也随之烧成了灰烬。死里逃生的刘武回到封地后，不仅没有因为这次九死一生而收敛，反而因为巨大的军功以及景帝当年那句传位于王的承诺，变得狂妄无度。梁国开始大兴土木，修建了比长安未央宫还要奢华的宫殿，出行仪仗甚至敢僭越天子的规制。他开始肆无忌惮地向大汉皇位伸出手，暗中勾结朝臣，要求景帝立他为皇太帝。这一次，挡在梁王面前的是满朝文武，尤其是以直言敢谏著称的重臣袁盎。袁盎联络了数十位朝臣，上书景帝，陈述兄终弟及必然引发内乱的宗法危害，彻底斩断了梁王的储君之梦。被野心和不甘反噬的梁王丧失了所有的政治理智，他动用了最下作的手段。公元前150年的一个清晨，长安城的薄雾还未完全散去，几名操着梁地口音的刺客潜伏在安陵城门外，将刚刚下朝的袁盎以及参与上书的10余名大臣乱刀砍死在街头，鲜血染红了长安的黄土，也重重地扇了汉帝国皇权一个响亮的耳光。诸侯王派刺客在天子脚下屠戮9卿重臣，这是对皇权赤裸裸的挑衅。汉景帝雷霆震怒，下令廷尉全权彻查，快马如同闪电般冲出长安，包围了梁国都城。所有的证据口供如同一张收紧的大网，死死罩住了那个在窦太后庇护下骄纵成性的刘武。长安的空气凝固了，滴水成冰，景帝的刀已经高高举起，一场宗室内部的血雨腥风在所难免。长乐宫内，
盲眼的窦太后听闻消息，当他得知廷尉的使者一波接一波的去捉拿梁王的幕僚时，他清楚地知道，大儿子这次是真的动了杀心。面对手握生杀大权的皇帝，他采取了最原始、最决绝也最具杀伤力的对抗方式，他绝食了。在这座象征着天下最高权力的宫殿里，这位瞎眼的老太后披散着花白的头发，日夜坐在冰冷的漆木地板上，拒绝进食任何汤水。在那个将以孝治天下作为统治根基的汉代，如果当朝太后真的因为皇帝的逼迫而绝食饿死在长乐宫，景帝的政治信誉将面临雪崩，天下的诸侯也会找到再次起兵的绝佳借口。在长达数日的僵持与煎熬后，面对气若游丝的母亲，景帝权衡利弊，最终选择了妥协。他下令撤回了廷尉，用一种屈辱且模糊的方式强行掩盖了这桩震惊天下的政治谋杀案。梁王交出了几个替罪羊，躲过了一劫。母子三人似乎又回到了那种表面和风细雨的状态，但是只有长乐宫里偶尔吹过的穿堂冷风知道，有些东西已经彻底碎裂，再也拼凑不回去了。窦漪房空洞的眼睛望向殿门的方向，他保住了幼子的性命，但他也清晰地感觉到，那个跪在床前向他请罪的大儿子周身散发着冰冷的防备。他赢了这场权力的拉锯战，却永远地失去了两个儿子的心。他亲手在这个自己最渴望温暖的家庭里种下了一片布满猜忌与恐惧的荆棘林。这片布满猜忌与恐惧的荆棘林结出的第一枚苦果，在公元前148年重重地砸落。只是这一次流血的不是梁王，而是窦漪房的亲孙子废太子刘荣。此时的汉景帝为了给年轻的太子刘彻扫清继位障碍，正举起屠刀，无情地修剪着宗室的枝蔓。刘荣虽已被废为临江王，但依然被景帝视为潜在的威胁。很快，刘荣因修建宫室、侵占了宗庙外地的罪名，被传唤进京受审。负责审理此案的是汉景帝手中最锋利、最冷酷的一把刀——中尉智都。在满朝文武眼中，智都是一只令人胆寒的苍鹰。他办案如铁石心肠，从来不避讳皇亲国戚。面对曾经的储君，智都用尽了严苛的手段进行审讯。身陷囹圄的刘荣不堪受辱，加上恐惧，最终绝望地在狱中自刎身亡。长孙的鲜血溅到了长乐宫冰冷的漆木地板上。当消息传到窦漪房耳中时，这位盲眼太后的世界发生了一次剧烈的坍塌。他看不见朝堂上的法理，他只认得血脉。在他那被匮乏感与恐惧感支配的认知里，今天皇帝的酷吏能逼死亲长孙，明天就能用同样的手段逼死他最心疼的小儿子梁王。智都那张冷酷的脸，在他心中已经化作了皇权无情碾压亲情的具象化符号。他必须毁掉这把刀。景帝深知智都的忠诚与才能，更知道智都逼死刘荣其实是在替自己背负杀子的恶名。为了保护智都，景帝不仅没有治罪，反而将他外放为雁门太守，去抵御匈奴。智都果然不负众望，在雁门关威震敌胆，匈奴人甚至吓得只要听到智都的名字就调转马头。但窦漪房的报复如复古之居般死死咬住了这位帝国的功臣。他动用太后的绝对权威，强行下令廷尉逮捕远在边关的智都。景帝经闻此事，匆匆赶到长乐宫，试图在母亲面前保下这员大将。景帝跪在盲眼母亲的榻前，苦苦求情。智都是个难得的忠臣，他对大汉有功啊。长乐宫内死一般的寂静，窦漪房空洞的灰白眼眸死死盯着景帝出生的方向。他用沙哑却如刀锋般锐利的声音一字一顿地反问：智都是忠臣，难道临江王就不是忠臣吗？这一声诛心的反问让景帝如坠冰窟，再也说不出半个字。在那个瞬间，大汉的律法、边关的安危、君臣的义理，
统统被一位疯狂祖母的复仇欲碾得粉碎。窦漪房用近乎撒泼的蛮横，逼迫皇帝亲手砍断了自己的左膀右臂，最终名震匈奴的苍鹰志都被斩杀于市。这是窦漪房第一次向天下人亮出他那不讲理的獠牙。在他的长乐宫里，没有法治，只有顺我者昌，逆我血脉者亡。但制都的死没能阻挡皇权绞肉机的运转。4年后，也就是公元前144年，那枚最致命的苦果终于坠落。那年冬天，梁王刘武从封地启程，前往长安朝见。经历了刺杀袁盎的风波与制都之死的敲打，这位曾经不可一世的王爷眼中多了几分惊惧。他上书汉景帝，请求能够留在长安陪伴盲眼的母亲。这本是一个儿子想要尽孝的哀求，但在景帝看来，这更像是梁王贼心不死，试图继续盘踞权力中枢的危险试探。景帝用一道不容置疑的诏书驳回了刘武的请求，勒令他立刻返回睢阳。长乐宫内，窦太后摸索着拉住小儿子的手，感受着他掌心里渗出的冷汗与战栗。他听着马车在未央宫外渐渐远去的轱辘声，心里涌起一股无法名状的恐慌。他根本无法料到，这竟是他此生最后一次触碰那个鲜活的生命。回到睢阳后的梁王，在惊恐、抑郁与兄长刻意施压的政治重负下突发重病。短短6天后，这位大汉帝国最富庶、权势最盛的诸侯王暴毙在自己的封国里。当丧报由快马传回长安，递进长乐宫的那一刻，整座宫殿连呼吸声都停滞了。窦漪房没有呼天抢地，他只是僵直地坐在榻上，灰白的瞳孔毫无焦距地对着虚空。过了许久，一行浊泪顺着他干瘪的面颊滑落，他猛地攥紧了案几边缘，指节泛白，用尽全身的力气吐出了一句滴血的哀鸣。皇帝果然还是杀了我的儿子。在他的世界里，根本不存在什么病死，就是那个高高坐在未央宫里的大儿子，用权力的重压活活逼死了他最心疼的幼子。从逼死孙子刘荣到谋杀幼子刘武，那一刻，长乐宫里那个还会为了儿女而绝食抗争的老母亲，随着刘武的棺木一起下葬了。留在世间的只剩下一尊被丧子之痛浇铸成铁石的政治雕像。金银换不回他的安全感。景帝为了安抚母亲，将梁国一分为5，封刘武的5个儿子皆为王，把梁国的财富尽数赏赐。可窦漪房只是冷眼照单全收，脸上的线条未曾有过一丝松动。他终于认清，在这座皇城里唯一能保护自己的，只有被攥在手里不容任何人染指的绝对权力。长乐宫的铜漏又滴答响了3个春秋。公元前141年，未央宫的丧钟再次敲响，这一次带走的是汉景帝刘启。大汉的江山交给了年仅16岁的太子刘彻，也就是后来的汉武帝。随着未央宫再次更换主人，窦漪房也晋升为大汉帝国的第1位太皇太后。新旧交替的裂变期总是伴随着巨大的地层震动。年轻的汉武帝站在未央宫的露台上，望着休养生息60载的大汉帝国，满目皆是蓬勃的生机。他不想再像祖辈那样对匈奴委曲求全，他想要建功立业，想要一套能够支撑起大一统帝国宏伟蓝图的全新思想工具。儒家便是在这个时候被年轻的帝王推上了历史前台。公元前140年，汉武帝改元建元，开始大刀阔斧地推行新政。他启用儒生赵绾、王臧等人，商议建立明堂，修改历法，试图用这套讲究尊卑秩序、积极有为的学说来重塑帝国的精神骨架。热血沸腾的年轻儒生们甚至向武帝提出了一个致命的建议：今后朝廷的政事不需要再向长乐宫奏报。这句话精准地踩中了窦漪房的死穴。这个双目失明的老妇人拄着灸杖，听着太监战战兢兢地汇报未央宫里的动静。
在别人听来，儒生们讲的是礼乐教化，但在窦漪房听来，那是剥夺他权柄的催命符。他为何死守黄老之术不放？后人总笑他食古不化，但你若真正懂他，便会明白，黄老之术清净无为的表象下，藏着他与这个世界最后的连结。那是先帝刘恒留给他的政治遗产，是他生命中唯一一段被人庇护的时光。更重要的是，黄老主张的无为，完美地掩盖了他作为盲人的生理缺陷，让他可以舒舒服服地坐在幕后，用以静制动的方式掌控全局。现在，这群不知天高地厚的儒生，不仅要废除他赖以生存的法则，还要直接褫夺他听政的权利。这等同于要打碎他的拐杖，拆掉他的安全堡垒。对于一个一生都在恐惧失去的人来说，被时代淘汰比死亡更令人发指。于是，这位太皇太后挥出了雷霆万钧的一击。她动用自己积攒了数十年的隐秘人脉，迅速搜集了赵绾、王臧等人的贪腐或逾矩罪证，直接越过汉武帝，下令廷尉抓人。狱中的酷刑冷血无情，曾经高谈阔论的赵绾、王臧被迫在绝望中自杀。刚刚燃起星星之火的建元新政被窦漪房用一盆冰水瞬间浇灭。年轻的汉武帝被迫退让，眼睁睁看着心腹命丧黄泉，只能将雄心壮志重新按回心底，继续蛰伏在这位瞎眼祖母的阴影下。在这场较量中，太皇太后的威权表面上取得了压倒性的胜利，但从那一刻起，大汉帝国的齿轮已经发出了不可逆转的摩擦声。他端坐在黄金铸就的权力牢笼里，将自己变成了一个思想的暴君。他用铁腕冰封了帝国的时光，强行让大汉的战车在黄老的轨道上多停滞了几年。但他心里或许也明白，自己那双失明的眼睛终究抵挡不住时光的侵蚀。那些涌动的新鲜血液正汇聚成洪流，静静等待着他权力黄昏的最终降临。时间如同未央宫外渭水河畔的细沙，在无声无息中缓缓流淌。从公元前140年那场血腥的权力绞杀，到公元前135年，大汉帝国的日历翻过了看似平静的5年。这5年里，年轻的汉武帝刘彻像一柄被强行收回剑鞘的绝世锋刃，收敛了所有的锐气，在祖母的阴影下恭顺地扮演着一个无为的君主。而长乐宫里的窦漪房也在这5年的拉锯中耗尽了生命最后的灯油。步入暮年的太皇太后，身体的各项机能都在不可逆的衰败。她不再像过去那样终日端坐在大殿之上，更多的时候，她只能虚弱地躺在重重叠叠的丝绸锦被里，听着窗外的秋风扫落叶。黑暗，这个陪伴了他近40年的老朋友，此刻变得越发沉重。早年间，他还能凭借敏锐的听觉和触觉去捕捉权力的蛛丝马迹，但现在他的耳朵也开始背了，手上的皮肤松弛的只剩下一层薄薄的皮包骨。他能感觉到自己苦心孤诣握紧的那个叫做权力的物件，正顺着指缝一点点溜走。未央宫传来的请安声依旧恭敬，但那声音里已经没有了恐惧，只有一种耐心。年轻的皇帝在等，满朝的文武在等，全天下的人都在等，等着这具行将就木的躯壳咽下最后一口气。这种被整个时代静静注视着走向死亡的感觉，比当年在清河郡直面饥荒更让人绝望。公元前135年的初冬，一场罕见的寒潮席卷了长安，窦漪房的生命线也终于走到了尽头。弥留之际，偌大的长乐宫跪满了皇亲国戚和嫔妃宫人，在那些虚假的啜泣声中，这位盲眼老人用尽最后的力气，做出了他此生最后一次权力分配。他没有把遗言留给那个即将掌控天下的孙子刘彻，而是将自己毕生积攒的足以敌国的所有私人财富、金银珠宝、田庄玉器全部作为遗产，赏赐给了他在这个世界上唯一还活着的骨血。长女馆陶公主
刘嫖。这是一个非常值得玩味的细节。在生命的最后一刻，大汉帝国的太皇太后褪去了所有政治家的冰冷伪装，变回了那个充满匮乏感的农家老妪。她一辈子都在用权力去索取安全感，用金钱去弥补亲情的裂痕。大儿子跟她离心离德，小儿子被皇权倾轧致死。如今她只能把全部的爱和对这个世界的最后一丝执念化作沉甸甸的财物，强行塞进女儿的怀里。他认为只要给的足够多，他的女儿就能在这座吃人的皇城里买到一份绝对的安全。但他未曾料到，这份伴随着巨大财富的溺爱，直接塑造了大汉历史上的另一个政治怪物，拥有了金山银山的馆陶公主刘嫖，彻底化身为汉武帝时期权倾朝野的隐形掮客。正是刘嫖凭借母亲赋予的雄厚底气，用联姻和权谋一手将年幼的刘彻推上了太子宝座。但也正是他将窦漪房身上那种对权势的贪婪、护短与傲慢原封不动地继承了下来，任由自己的宠臣董衍干预朝政，最终演变成大汉王朝一块难以剔除的毒瘤。这是窦漪房用一生匮乏感结出的又一颗苦果。当长乐宫的丧钟沉闷地敲响，宣告着一个时代的终结，大汉帝国的战车终于卸下了最后一道沉重的枷锁，在汉武帝的驾驭下，轰鸣着驶向了开疆拓土的铁血盛世。当时间的尘埃落定，后世的史书在提及这位盲眼太后时，往往充满了男权语境下的审视与苛责。人们说她专横跋扈，说她溺爱幼子，险些酿成大祸，说她残害儒生，阻碍了历史的进步。但今晚，当我们站在宏大历史与幽微人性的交叉路口，去打量这个女人的一生时，我们会发现，历史的吊诡与悲悯全都在她身上体现得淋漓尽致。我们无法用单薄的伟大去粉饰她。作为政治家，窦漪房的身上带着属于底层农妇的狭隘与偏执，它是一座冰冷的人性绞肉机。为了维护私欲和那点可怜的安全感，他可以毫不留情地碾碎大汉的律法。他任人唯亲，对小儿子刘武的病态纵容，间接催生了七国之乱的血海，几乎让大汉帝国分崩离析。他残暴专横，为了死守黄老之术，不惜冤杀大将制都，将思想超前的儒生扔进兽圈，用铁腕扼杀了帝国早期的思想活力。他像一块巨大的绊脚石，横亘在历史的车轮前，固执的不肯让路。可是在宏大的大汉历史坐标系中，却又偏偏少不了长乐宫里的这块绊脚石。试想，如果公元前140年没有这位盲眼太后的高压强权，迫切渴望建功立业的汉武帝一旦贸然发动对匈奴的全面战争，刚刚恢复元气的汉朝极有可能会因为国力透支，重蹈秦朝2世而亡的覆辙。正是窦漪房的专横，硬生生把大汉的战争机器拖延了整整5年。在这被冰封的5年里，无为而治，让帝国的财富像滚雪球一样继续膨胀。他用自己的偏执为文景之治画上了一个最殷实的句号。而对于汉武帝刘彻而言，这位瞎眼祖母是他生命中最可怕的噩梦，却也是最冷酷的政治导师。在被死死压制的岁月里，年轻的帝王被迫学会了隐忍、伪装，学会了在黑暗中咬牙淬炼自己的锋芒。日后汉武帝挥师漠北、封狼居胥的底气，正是来自祖母留下的那座生锈的铜钱山，以及他在无形中用残酷强权传授的帝王心术。他用尽一生去抗拒变局，却用自己的固执为即将到来的大变局奠平了最坚实的地基。但如果我们把视线从宏大的家国天下收回到他个人的内心世界，这无疑是一场巨大的性格悲剧。窦漪房的一生是一场对安全感的无望追逐。那个在关金村衣不蔽体、眼睁睁看着骨肉分离的清河少女，
那个在去往代国的马车上绝望哭泣的底层宫女，其实从来没有真正离开过。后来所有的滔天权势，所有的杀伐决断，都不过是他用来包裹那个受伤小女孩的坚硬结痂。当命运无情地剥夺了他的视力，把他扔进无边的黑暗中时，他只能被迫睁开心眼，用多疑、控制和黄老之术来构建自己的防御堡垒。他以为只要自己握住的权力足够大，只要把所有的孩子都拴在身边，他就能重建那个在童年时就已经破碎的家。可是权力的本质是排他的，是冷血的。他越是想用强权去攥紧亲情，亲情就越是被绞杀的血肉模糊。他逼死了孙子，间接害死了最疼爱的小儿子，最终让大儿子对他心如死灰。他赢了所有的政治博弈，坐拥天下的财富，但在灵魂深处，她依然是那个孤立无援，在寒风中瑟瑟发抖的盲女。她一生都在追求不失去，却一生都在失去。这便是一个凡人在权力深渊中被慢慢异化吞噬的全部过程。长乐宫的灯火早已在2000年前的冷风中熄灭，但窦漪房那在匮乏与恐惧中徒劳挣扎的剪影，却依然能穿透岁月的壁垒，落在你我的身上。现代的城市里没有未央宫的镇毒，但我们每个人的心里或许都藏着一个因为害怕失去而拼命抓取的窦漪房。我们在这个充满不确定性的时代里奔波，用银行卡上的数字，用对亲密关系的掌控，用虚无的头衔，在周围砌起高高的城墙，试图抵御内心的恐慌。可是向外抓取永远填不满灵魂深处的黑洞。真正的安全感从来不是对一切的绝对掌控，而是拥有在风浪中允许自己脆弱，在失去时坦然放手的勇气。夜色已深，窗外的城市渐渐安静。无论今天你经历了怎样的焦虑与疲惫，此刻都请将紧绷的肩膀沉淀下来，把那些试图掌控未来的执念暂时交还给星空。历史浩浩荡荡，千古悲欢皆是过眼云烟。愿你在今夜的梦里能够拥抱内心那个不安的小孩，去迎接明天更加轻盈的自己。晚安。